来继续来看这件发生伫个南投的命案，一个专门咧引证移工的中介方杀害，因为伊的双手甲颔棍拢互电线绑起来，身躯顶的现金甲金仔嘛拢无去，家属怀疑是抢劫杀人，而且嘛有袂少的疑点，譬如讲这个厝内底并无烧拍的烟液，嘛无烧济这个血液，所以怀疑这个被害者的徛家。 并毋是第一现场，是真有可能互人为其他的所在转去厝。南投9号发生凶杀案，做外劳中人60岁查甫人因为糖尿病，因阿姊逐工替伊送食，发现伊死伫咧客厅内底，家属真艰苦，尾后阁发现真侪疑点。 家属即期查甫人身躯顶有真侪所在乌青，厝内整齐，看袂出烧拍过烟液，怀疑查甫人是为别个所在互压过来。法医高大成就认为，这可能是家己人做。不管怎么样，晚上半夜一定是熟睡，他在开门嘛，不然他怎么会开门？因为门没有破坏掉嘛。 查甫人互发现时阵，两只手、颔仔棍拢去电线捆起来，喙嘛互往掉的，看得出伊是互害的。高大成认为，虽望查甫人行动无方便，不过想要甲一个人绑起来，凶手应该唔那一个人。因为他把他捆绑，好像有一个沟通的现象的话，单一个人可以做的嘛，对不？ 他都不会反抗，不可能啊！高大成讲，法医会当看尸体来约死亡时间，才来判断查甫人是伫咧什么时阵轰拍的，来掌握凶手的身份。对这件代志，南投地检署嘛作出回应。头部、手部均有外伤。 只是专案小组全力追查可疑凶嫌。若是安怎妨害事？出面头尾的人讲，查甫人平常时和真侪义工感情真好，甚至提供房间互因住，敢有可能是感情纠纷？警察和检方会继续调查详细。有事没事赶紧转开华视，还没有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吗？赶紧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华视 YouTube 见。